听读练习。作家的回信。一位著名作家收到一家服装公司寄来的一条领带和一封信，信上说：“本公司的领带深受顾客欢迎，现奉上样品一条，请您试用，并判寄回成本费五十元。” 不久，该公司收到作家的回信和小说一本。信上说：“本人的小说深受读者青睐，现附一本，让你们一饱眼福。此书定价五十九元，烦请贵公司寄回九元。” 一位著名作家收到一家服装公司寄来的一条领带和一封信。一位著名作家收到一家服装公司寄来的一条领带和一封信。 一位著名作家收到一家服装公司寄来的一条领带和一封信。一位著名作家收到一家服装公司寄来的一条领带和一封信。信上说，本公司的领带深受顾客欢迎。 信上说，本公司的领带深受顾客欢迎。信上说，本公司的领带深受顾客欢迎。信上说，本公司的领带深受顾客欢迎。 现奉上样品一条，请您试用。现奉上样品一条，请您试用。现奉上样品一条，请您试用。现奉上样品一条。 请您试用，并判寄回成本费五十元，并判寄回成本费五十元，并判寄回成本费五十元。 并判寄回成本费五十元。不久，该公司收到作家的回信和小说一本。不久，该公司收到作家的回信和小说一本。 不久，该公司收到作家的回信和小说一本。不久，该公司收到作家的回信和小说一本。信上说，本人的小说深受读者青睐。 信上说，本人的小说深受读者青睐。信上说，本人的小说深受读者青睐。信上说，本人的小说深受读者青睐。 现附一本，让你们一饱眼福。现附一本，让你们一饱眼福。现附一本，让你们一饱眼福。现附一本。 让你们一饱眼福。此书定价五十九元，烦请贵公司寄回九元。此书定价五十九元，烦请贵公司寄回九元。 此书定价五十九元，烦请贵公司寄回九元。此书定价五十九元，烦请贵公司寄回九元。一位著名作家收到一家服装公司寄来的一条领带和一封信，信上说。 本公司的领带深受顾客欢迎，现奉上样品一条，请您试用，并判寄回成本费五十元。不久，该公司收到作家的回信和小说一本，信上说：“本人的小说深受读者青睐，现附一本，让你们一饱眼福。” 此书定价五十九元，烦请贵公司寄回九元。